这段时间呀，好多朋友感染了新冠病毒，也就是所谓的阳了。阳了之后呢，好多人也在恢复当中，甚至呢已经完全的阳康了。但是呢，有一类问题，大家呢也都有困扰，也都在问，就是什么呀？就是感染之后，现在啊老是有这种咳嗽，怎么办？实质上呢，这个咳嗽呢，在医学上会被称之为感染后咳嗽。现在大家关注它多呀，倒不是说它是新出现的。应该说，在新冠病毒出现之前，我们感冒啊，无论是细菌性的、病毒性的、支原体、衣原体，很多时候都会有感染后咳嗽。前些年呢，还有一种叫法叫做感冒后咳嗽。其实呢，这种咳嗽呢，本身它反映的是，无论是病毒、细菌、支原体、衣原体这些微生物，在感染人类的上呼吸道之后呢，上呼吸道的纤毛包括细胞受损伤之后啊，呼吸道的这种敏感性增强，也就是它对于外界刺激的阈值降低，包括有的时候还有一些机制，就是这个嗜酸粒细胞增多，导致这种这个气道高反应。主要的是这么些机制带来的这种感染后咳嗽。感染后咳嗽呢，实质上来说，随着病程的发展，你逐渐的康复，它会慢慢的缓解。但是也有一些例外情况，有的人呢病程特别长，比如说超过2周甚至超过1个月的，这个时候另当别论，有可能还得需要到呼吸科呀这些专业科室去看。但是绝大多数人应该说感染后咳嗽也会逐渐的缓解。张大夫自己呢前些日子感染新冠病毒之后，感染的时候症状不是很重，但是感染之后呢这个咳嗽挺明显，咳咔的老是咳嗽。一开始呢甚至晚上睡觉的时候都会影响休息，但是这些天呢也是逐渐的就好转了。实质上，我今天还要给大家提个醒，就是什么呢？对于很多有高血压的这种慢性病的患者，如果你的感染后咳嗽比较严重，尤其是影响到晚上休息，一定要注意啊，这个该对症处理一下，不要让他晚上这种严重的咳嗽影响到休息。为什么呀？因为如果严重的这种感染后咳嗽影响到休息，有可能推升高血压，导致血压的升高。这个时候，好多人血压高了之后，他会找你来调降压药。实质上，这不是解决问题的根本，解决问题的根本还是要把它影响休息的这个咳嗽去处理一下。其实这点经验呢，来自于往年啊，就是这个新冠起来之前往年的那时候流感呀、普通感冒啊，一到冬天会出现，这个时候好多人感染后咳嗽，影响到休息，会导致血压升高。所以说呢，张大夫在这儿给大家提个醒，对于这种情况下的这种感染后咳嗽呢，大家一定还是要处理一下，以免它对于血压造成明显的影响。希望张大夫今天的介绍呢，能够帮到手机前面的朋友们，尤其是在这个特殊时期，好多朋友真的是感染了、阳了之后呢，这个再康复，但是咳嗽比较重，对症处理一下啊，主要是止咳。如果说这个咳嗽的病程很长，超过了2个星期，甚至超过1个月，时间特别长，这个时候就别光是简单的处理了，有的时候还需要到专业的医院，到呼吸科呢去看一看。总而言之啊，希望大家都能够平安度过这段特殊的时期。除了平安度过这个病本身的伤害，有的时候还有一些次生伤害，我们也要注意。好了，今天说到这儿吧。大家如果觉得这个视频不错，转发给你身边需要这点知识的亲朋好友，让更多人受益。关注健康，关注心内科医生张志英大夫。